Giggle 至高。颗粒积木有分为正方颗粒、上旋颗粒、下旋颗粒、三角颗粒以及六凹正方颗粒。上旋颗粒加下旋颗粒可以结合成一个正方颗粒，两个三角颗粒可以结合成正方颗粒，六凹正方颗粒加上短结合键也可以与其他颗粒互相结合。